长辈仔细听讲师介绍量影瓶，学习如何操作量影机。刷落来是一个体验。3、2、1 ，OK。请问你贵姓？我姓蔡。姓蔡哈，你已经退休了？当然退休了。一问一答，新闻采访有模有样，翕起来的效果嘛非常专业。这群来自5条港里的长辈来到中甲团平乡主青的量影坪，一个一个拢相当欢喜。大家好，我是苏文川，欢迎收看3月6日星期三的台南在地新闻。坐上主播台体验报新闻的感觉，平常时只会当伫电视上看到，即卖会当亲自体验，非常难得。长辈拢把握机会了解媒体产业的幕后运作。每一项拢好算，主播有主播的伊的迄个排场啊，佮另外就是我那翕相的嘛有翕相伊的技术。今仔日呢，互我体会着讲，做主播，吼，然后就是遐尼啊，有迄个感觉，然后佮互咱有一个表现的机会。我相信这是因遮侪年来伫电视顶看的。绝对唔捌来过到现场来看这个物件。今仔大家都足踊跃，踊跃来参与这个活动。其实互咱的长辈会当去体会到拍片的辛苦，拍片的物件到底生做啥款。伫了解电视台的同时，中甲宽屏三观王乡主车总经理陈建春嘛提醒长辈，爱学会晓媒体识读。基本上有有出国的这种。建议大家听听，因为做这种假讯息，你顶什么手机的时候，你这个做成大家看了，而且还有一寡诈骗。虽然只有半工的时间参访，也毋过互长辈拢收获满满。没事，多的是。台南新闻杨秋怀采访报道。